我是世界之王。遭报应了吗？若有来世，我要做个好人。稍等，死者身份问清楚了，张霞，女，42岁，与前夫离婚多年，独居，有个女儿在上大学。队长，逝者身中3刀，致命伤在颈侧。结合报案人提供的信息，初步推算死亡时间应该在晚上9点左右。你看他是不是得罪了什么人呢？啊！玩，外面出那么大事，你就知道玩游戏。哎，姐，你怎么回来了？不是加班吗？外面吵什么呢？你没听到尖叫声？隐约听到了。怎么了？隔壁出了凶杀案，死者是张阿姨。啊！小吴，你干嘛呢？队长，我马上来。小南，你锁好门，别乱走。我今晚加班，谁敲门你都别开啊。哦。爹，你不会有事的，不会的。爹，你醒了。我出院了。姐姐，我终于有亲人了。这一世，我该做个好人。我可是最了解犯罪的人。姐，我帮你破案啊！小屁孩，你懂个屁的破案！老实待着。谁干的呀？不知道啊。你说这张霞平时也没得罪什么人，会不会是他女儿？不可能啊，他女儿在国外读书呢。好冷啊！这是逝者的阴疾。这么香。小南，你出来干嘛？里面死人了，快回去。没事了。队长，监控查过了，最近1个小时内没有人离开过这栋楼。队长，窗户没动过，没有攀爬痕迹，窗外有护栏。密室杀人哎！可不是嘛，这种事儿就听说过，可没见过。这算哪门子密室杀人？熟人作案而已，凶手此刻就在这栋楼里。熟人作案而已，而且凶手此刻就在这栋楼里。可能是熟人作案，调查一下受害人邻里关系。谁家的熊孩子，还不赶紧领走！小南，快回去了，再看小心做噩梦。走吧。这熊孩子，小南，回去，别在这里添乱。不好意思啊，赵队，我弟太调皮了。你弟？啊，亲弟弟？还不滚蛋！等一下，
你跟你弟就住这里？是啊，就隔壁602。来，小叫你过来。还不快点，别磨磨蹭蹭的。小朋友，几岁了？啊？你管我几岁？9点03分在家打游戏，听到尖叫声，大叔你要问什么赶紧问。来，告诉叔叔，你在听到尖叫前有发现什么，或者曾出门看到什么？没有，我在打游戏。那你怎么说是熟人作案？这很明显啊。你爱听不听？等等。他是距离案发现场最近的邻居，听听也无妨，耽误不了多少时间。小南是吧？你说。首先可以确认，从案发到现在没有人离开过这栋楼，窗户有护栏，也查过的。其次，从现场痕迹来看，张阿姨死前挣扎过，但她倒在沙发旁，距离门口有一段距离，尸体并无移动痕迹。此种情况极有可能是张阿姨主动给凶手开门，符合熟人作案。还有，尸体旁那把刀是凶器吧？刀我见过，就是张阿姨家的水果刀。也就是说，凶手并没有提前准备凶器，并非蓄谋已久。再者，从现场痕迹来看，凶手不为财。综上所述，熟人作案可能性极大，而且是冲动之下的激情犯罪。等，现场被翻得乱七八糟，明显丢失了不少财物，具体多少还得等死者家属赶来才能核对。凶手不为财，你小子怎么睁眼说瞎话呀？赵队，让这小子赶紧走，别听他胡咧咧了。小吴，管好你弟弟。第一，现场虽有翻找财物痕迹，但从痕迹来看，极有可能是凶手为了误导警方而有意为之。第二，案发于9点前后或更早，这个时间多数人都还没睡下，没有哪个小偷会在这个时间上门盗窃被发现行凶，不都是后半夜吗？第三，最重要的一点，戒指。戒指？什么戒指？张阿姨手上的金戒指。如果凶手是为财，怎么会忽略这枚明晃晃的戒指？你听懂了我在说什么吧？厉害了，小朋友，你怎么懂这些？我爸是刑警，我妈是刑警，我姐是刑警，我就是刑警，家庭熏陶嘛。另外我还看过800集柯南。好小子！行了，回去吧，这里终究不是孩子该待的地方。对了，叔叔，我得纠正你一个错误。别乱说话，你说谁错误？看你能的！叔叔，我要报警！你们看到了吗？都看到了吧？他打我，虐待儿童，快把他抓起来，让他好好反省。报警是吧？叔叔，你看，反了你了！行了，小南是吧？你刚刚说叔叔错误，什么错误？说说看。赵队，小南乱说话，你别介意。没事，我就听听。叔叔刚说，案发前，也就是尖叫前，这是不准确的，因为尖叫可能就不是张阿姨发出的。你为什么如此判断？因为我能听到。行了，快回去了。哎，小南，你天天吃泡面，屋里都什么味儿了？也不知道通通风。姐，你回来了。小南，我去补一觉，晚上7点叫我，别忘了。知道了，姐。3天了，案子还没破。张霞，女，42岁，洪城人，工厂质检员，
案发当日休假在家，死亡时间约夜里9点，身中3刀，致命伤在脖颈动脉处。为人和善，并未与人结怨。女儿在上大学，前夫王洪刚虽多年来一直骚扰张霞，案发时并不在滨城，且3个月未与被害人通话，已排除作案嫌疑。凶器常被发现指纹，门口地面脚印复杂，皆来自于张霞与多名邻居。这个案子明明并不复杂，怎么给调查成密室案了？根据1楼周大爷笔录，大约在晚上9点听到尖叫声。根据2楼李姐笔录，晚上8点10分左右听到楼上有争吵声。根据3楼王哥笔录，晚上8点30分左右听到楼上有重物落地的声音。凶手应该就是他。姐，出来！姐，我找到凶手了！关江花园1单元501-502-701-702，就是他。姐，7点了，起来了。别吵，起来了。小南，你是不是动我东西了？是啊，姐，我看了前几天张阿姨案子的档案。谁让你乱动的？你这熊孩子，都给我弄乱了！你怎么不听话？姐，我这不是想帮你破案吗？帮我？你不给我添乱就谢天谢地了。这是市厅亲自督办的案子，若不能限期破案，你知道多少人要挨处分吗？你还给我捣乱！姐，你别哭嘛，我知道你办案压力大，你精神太紧绷了。一边去！不哭，我告诉你啊，我知道谁是凶手了。你知道？你发现了什么？小南，我告诉你，这种话可不能乱说。你是不是那天看到了什么？不是啊，这是我经过分析得出的结论。在这份档案里，你们忽略了一个非常重要的问题。什么问题？这个问题就是1楼的住户不可能听到6楼室内的尖叫。这算什么问题？怎么不可能？小南，你别添乱了好吗？姐很累，一会儿还要……姐，你听我说嘛！哎呀，姐，你听我说，就在这里，你看。队长，你们来了。小吴啊，你没睡觉吗？脸色这么差。睡了一会儿。小吴一个人带弟弟，不容易啊。你电话里不是说有重大线索吗？什么情况？快说吧。那个是这样，刚刚我弟说，案发当日那声尖叫如果是6楼室内里发出，1楼住户不可能听到，而按照1楼笔录，却是听到了，还非常清楚。这一点不是在昨天会议上讨论过了吗？能否听到，在2可之间，女性的尖叫声在70分贝左右。小吴，你怎么回事？大家都这么忙，你弟随口说什么，这就叫重大线索，还把我们都叫过来，你是不是睡傻了？不是，孙队，还有呢，假如声音不是张霞发出的……行了，你搞什么呀？喂，那个谁，你干嘛凶我姐啊？不会好好说话。小南，小吴同志，你能不能管好你弟弟？这是命案，不是过家家。
行了行了，老孙，我知道你着急，别火气那么大。小吴，你继续说。然后，那就假设尖叫不是张霞发出来的，所以姐，你几天几夜没合眼了？这才睡了多大一会儿？状态这么差，怎么分析案情？还是我来说吧。行，小南你说。搞什么？你到底搞什么？吴心言，凶杀案里让你弟弟瞎掺和什么？他一个小屁孩啊！你到底想干什么？我看你这个刑警是不想干了是吧？孙，干什么？吓到孩子了？行行行，你们说，我听一个孩子给你们上课，教你们怎么破案。我走了。等一下，小南，你干什么呀？你不能走。怎么个意思啊？案情分析你爱听不听，但是你得给我姐道歉。小南，你别闹。姐，你别管，道歉。我告诉你们，我虽然成年了，但是还在读书。你要敢动我一下，我马上躺地上不起来。我还会发网上，我让全国人民都知道，警察打小孩，你马上就得撤职。行，吴心言同志，我算是见识了，你们家里真厉害啊！这就是你的重大线索，够了吧？孙，你别吓到孩子。够了，叔叔，你也走吗？不走的话，我可以跟你说说，我知道凶手是谁，他就住在这栋楼里。小南，没谱的事儿别乱说，还不能确定是凶手，只能列为嫌疑人。小南，你怎么知道谁是凶手？当天你看到了什么？这栋楼所有住户都已经排查，皆有案发时不在场证据或不具备作案能力，全部排除嫌疑。小朋友，饭能乱吃，话可不能乱说。首先，1楼绝不可能听到尖叫声。你们认为的两可之间，这是一个极其严重的错判，误导了你们的调查方向。你说错就错，而且我们做过实验。参与实验的几员耳背吗？1楼周大爷选耳背，街坊邻居都知道。而你们做笔录的调查员显然忽略了这一点。周大爷耳背不算严重，这点确实容易被忽略。但我在案发当夜就提醒过你们，我不该听到尖叫声。我在卧室打游戏，隔着3道门，戴着耳机，可我翻遍了所有档案，你们没人记录我这句话。但我听到，周大爷听到了。以上可以证明，尖叫绝非来自于6楼室内，而更可能是楼道内。但张霞死于客厅，尸体并无移动痕迹，所以尖叫来自于凶手伪造。凶手是女性？如果仅推理到这一步，凶手可男可女，男性也可以捏着嗓子使用网络音频在楼道里发出女性尖叫。如此产生了一个新的疑问：凶手在6楼制造尖叫后，楼上楼下邻居第一时间出来查看，他如何跑呢？很显然他没有跑，且可能是最先赶到现场的邻居之一。凶手只可能来自5楼或7楼。如果凶手住在4楼或更下，尖叫后向下跑，很可能会被5楼刚出门的邻居看到或听到。但看所有笔录，没有人发现类似情况。推理到这里，我基本可以将凶手锁定在701、702、501、50245。7楼2户，702空置，701是李大妈老两口。考虑到老人体能以及现场经过布置，基本排除李大妈作案的可能。5楼2户，王叔与柴叔两家，王叔先出来的。502柴叔一家3口，家庭和睦。501王叔一人独居单身多年。绝大多数命案逃不开财情仇，而在本案中，扎伊未与人结怨，也未丢失财物，凶器又是扎伊家的水果刀，所以凶手是因情临时起意冲动杀人的可能性最大。再看笔录，502柴叔笔录证明，他出门时看到王叔已经出门，也就是说，第一个出现在楼道里的人是他，第一个赶到现场的是他，马上断定扎伊出事的是他，踹开门的使门锁遭到破坏的，并向你们走几步留下脚印的也是他。所以我认为，凶手就是他。楼下501的王叔，王胜利。还有很多细节我没说，没必要了。等我说完案发过程，马上抓人审就行。
7月13日夜8点半至9点间，王胜利正在张霞屋内谈事情，因为某些矛盾，王胜利失控。停！你可别胡说八道，主观臆断，没有任何证据。这是严谨的推理，如果你觉得有问题，我允许你提问。好，那我问你，现场明明有盗窃痕迹，你为什么说没有丢失财物？张阿姨女儿在案发隔天赶回来，笔录我看了，她这几年在外上学，极少回家，只能确认被害人卧室里过去的首饰没丢，2部旧手机没丢。至于被害人这几年是否置办其他值钱物件，以及是否丢失，他无法确认。你也知道是无法确认。我原本认为戒指没丢是凶手伪造现场的疏忽，但我重新复盘案情后，发现并非如此。凶手在犯案后出奇的冷静，他做了太多他自认为很精巧的本事。是凶手调低空调温度，以减缓血液凝固速度。凶手还擦掉了刀上的指纹、空调遥控器指纹、柜子前的脚印，因此他不是疏忽，而是故意的什么都没拿走。这假象他认为也是合理的。入室盗窃，还未找到值钱物件，被发现，杀人慌忙逃走。结合被害人女儿的笔录，我认为就是什么都没丢，因为他不拿。你可真有想象力。还有问题吗？有。我再问你，如果真按你所说，一个普通人冲动杀人，他怎么可能如此冷静？他怎么可能想到如何布置，甚至误导警方？谁跟你说王胜利是普通人？什么意思？要不咱打个赌吧？啊！王胜利是凶手？你真当这是过家家？王胜利一定是凶手，没什么好赌。那你扯什么？我认为王胜利过去杀过人，身上还背着笔，信吗？啊？什么？他过去杀过人？小南，你又乱说话！赵队，他没有案底。小南，你怎么知道他杀过人？你发现了什么证据？没证据，没线索，纯推论。哈！他妈的，真他妈说够了！你小子越说越玄，胡说八道个没完！小南，这话不能乱说。什么叫乱说？帮你破案中案不好吗？吴心言，你有空的时候带你弟去医院看看，看他是不是脑子进水了，早点治疗吧。别废话，你赌不赌吧？赌？你就说赌什么吧。看你破案心切，我也不为难你。输了给我姐道歉，以后不许凶我姐。行，但如果王胜利以前没杀过人，我看你姐就不要干了，给我出了这身警服。阿孙，你跟孩子赌什么气啊？哼，我哪赌气了？打赌他提的啊。行，我再加一条。你加，随便你加。你要说中了，给你磕一个都行。行了，还有没有点纪律？分析案情呢？小南，你之前的分析虽然有几分道理，但没有任何实质性的证据，甚至连间接证据都没有，全是推论。我现在虽然可以将王胜利带回去配合调查，但最多扣押他48小时，这是命案。如果王胜利真是凶手，且又如你所说心理素质过硬，极其冷静，那么他绝不可能交代。而如果他不是凶手，那就是抓错人了，影响会很不好，你姐会受处分。谁说没证据？我刚刚想说来着，被人打断了。那我就再说。7月13日夜里8点半至9点之间，王胜利正在张霞屋里谈事，发生矛盾。王胜利失控，拿起匕首对张霞身前连刺数刀。王胜利擦掉了刀柄上的指纹，而后回家洗澡换衣，接着返回6楼楼道，制造出尖叫声，再迅速回到5楼门口。这时柴叔开门查看，刚好看到王胜利已经出门。其实他是刚从楼上下来，整栋楼都被惊动了。众人来到601门前，敲门砸门，折腾了一阵，一直挡着门的王胜利才第一个踹开门，看到死者。以上是凶手作案的大致过程。间接证据，根据被害人的伤口位置与出血量，凶手身上必被泵溅上血，他需洗澡换衣，且对衣物反复冲洗。案发后这3天，他也一定反复冲洗过浴室。可查一下他家用水量情况。证据2，可对凶手家浴室进行卢米诺测试。哪怕凶手反复清洗过浴室，血液被稀释到100万分之一，
卢米诺测试依旧会有效。证据3，王胜利40多岁，重度烟瘾，嗓音沙哑的，哪怕捏着嗓子，恐怕也很难模仿出女性尖叫。所以我认为，他是依靠电子设备制造的尖叫。抓人时，让我参与现场搜查，我会给你们找到直接关键证据。不对，你在假定王胜利是凶手，且一定洗过澡。被害人虽然出血量大，但如果角度……案发当天，围观邻居中，王胜利是唯一刚刚洗过澡的人。虽然他吹干了头发，换了衣服，伪装得很好，但他身上有很浓郁的沐浴露香味。我证明我记得，所以我可以断定，王胜利身上不仅仅被喷了血，量还很大。若只是少量喷到衣服上，换衣服就足够了，不需要洗澡。这么想，还有问题吗？用水量，够了，等我打个电话。喂，老雷，你马上查一下713案案发单元整栋进气用水情况。好，等你电话。喂，老雷，用水量最大的是哪一户？501是吧？案发前呢？有是吧？最近几天用水量极大是吧？好，够了。行动！啊？谁啊？王叔，是我。小南啊，咋的了？你等一下。这大晚上的，这那你有事吗？别动，老实点，双手抱头，别动。你们干什么？我犯了什么罪？你们干什么抓我？我怀疑你与张霞死亡案有关。老实点，开始吧。小南，你干嘛？恢复数据。你们干什么？都给我翻乱了！啊，闭声，别吵！队长，快来看！怎么了？他在销毁证据，这么难缠，这不可能是巧合。洗手间里怎么回事？浴室翻新啊，这不犯法。你这几天用水量极大，翻新你怎么用水？重做防水，测试防水效果呀。女人家家的，什么都不懂。旧瓷砖呢？丢了，现在估计已经扔去垃圾场了。要不你们去找找？不是，你们研究我瓷砖干什么？我让小李去。就算找到了，已经被污染。罗米诺结果不作数的。哎呦，这是怎么了？楼上张姐刚死，他们就来抓人，难道是？人是小王杀的，不能吧？他平常挺老实的。我没杀人，你们有证据吗？凭什么抓我？老实点。吴警官，
邻里街坊的，我的为人你也知道，你怎么？哦，我明白了，因为我得罪过你，你是在报复我，对不对？我报复你什么？你觉得我差点害死你弟弟啊？你总加班忙，不就那天你拜托我帮你去接你弟放学，我没答应吗？结果那天你弟自己回来，路上贪玩掉河里了。你弟漏水那天有这事儿？哎呦，我想起来了，那天我本都答应小吴买菜顺路帮忙接小南，结果那天临时有事儿，我就没去，跟小吴电话说了。哎呦，这事儿说起来怪我，不过人可不是我杀的啊。我知道，你弟差点淹死，你怪我？我怪你啊？不怪我，你们抓我干什么？陷害我杀了张霞，你们一点证据都没有，就突然冲进来抓人，这不是陷害是什么？不能吧？吴警官平常人挺好的，除了脾气臭了点儿。谁知道这到底是？哦，我知道了，最近新闻我可看了，听说最近槟城要评选什么东南最美城市，却出了命案，影响很坏。听说张霞这个案子是市厅督办的，让你们限期破案，降低影响，是吧？这都3天了，你们一点证据都没找到，急了就把屎盆子扣我头上。把嘴给我闭上，少给我胡咧咧。是，我父母早亡，一个人南下打工，40多岁还是老光棍一条，没亲人没朋友。等你们把我抓进去，把我屈打成招，连个替我伸冤的人都没有，我太适合被诬陷成杀人犯了，是吧？吴警官，你这么陷害我，心够狠的呀！我让你把嘴闭上！哎，老孙，别！看，快看，警察打人了啊！哦哟！小王平常沉默寡言的，都不爱跟人说话，今天竟然这么能说，这可是掉脑袋的罪，谁被诬陷了谁不急啊？你干什么？侦办现场禁止拍摄。没什么。凭什么不让拍？警察打人不让拍啊？谁打你了？啊！他刚刚要打我，都看到了，现在不认了是吧？各位街坊邻居，你们可千万别走啊！你们走了，他们肯定打我。没有证据，他们也会伪造证据。放心吧，小王，我们不走。王哥，我们看着呢。人不是我杀的，我不会认。就算你们把我抓进去，最多也只能扣押我48小时。到时候我要是没出来，各位邻居，你们帮我给电视台打个电话呀，让全市人民都好好看看警察是怎么陷害我的，陷害我，陷害我！吵什么？谁陷害你？吵什么？谁陷害你了？你还有你姐姐！不见棺材不掉泪。这是你的手机吗？拿到我手机又如何？该删的信息我都删掉了，连他手机我都删了。是啊，是我手机咋了？这年头谁还没个手机啊？吴楠，你落水跟我一点关系都没有，你记恨我干什么？还帮警察骗我开门？你小小年纪竟然如此狠毒！我狠毒？那行，我今天就发善心，我给你个机会，只要你现在主动承认杀了张霞，并交代犯罪过程，算你自首，怎么样？我操！我没杀人，我自什么首？你露怯了？什么？是他宁？你果然杀过人！你胡说什么？你东躲西藏这么多年，想必熟读法律，你很清楚，你是一时冲动杀人，激情犯罪，配合自首情节是判不了死刑的。死缓减无期，实际服刑时间不得少于原判刑期的1/2。也就是说，如果你自首，再有什么重大立功表现减刑，你最快15年就能出来。自首吗？自首？嫌疑人没有第一时间反驳。小南跟他说了什么？声音太低，没听清。其实你很清楚，我们已经盯上你了，你逃不掉的。就算你48小时不交代，你与张霞的过往一定会被查出的，只是需要更多时间。但你还心存侥幸，死不承认，因为害怕你过去的事被翻出来。
大家都简单点，你自己交代，数罪并罚，下辈子做个好人。我听不懂你在说什么。哼，不见棺材不掉泪，那我送你上路。你没有证据，你没有证据。这不可能！这是张霞的声音，听起来有点怪，但这就是那天晚上的尖叫声。对，就是这个声音，就是这声音。不可能！我删掉了，我删掉了。哦，你删掉了？那晚上声音是王哥搞出来的，他搞这个干什么？你承认这是你制造的声音了？不可能的，我删掉了，我明明删掉了。想要彻底删掉一个文件，需要文件重复写入覆盖掉原有文件。你删掉的只是文件索引，文件可恢复。你显然不懂存储的基本知识。具体聊天内容涉及到张阿姨隐私，我就不读了。不过我还看到了你最近2年来通过这款软件搭讪过很多离异女性，并提出无理要求，要我读的吗？别！我杀他！是我杀他！是我杀他！姐，带走！我杀他就是一时冲动，我俩好了快3个月了，最近他不对劲，对我越来越冷淡，我怀疑他有其他人了。那天他不回我消息，我就去找他。谁啊？我。你咋不回消息？我是充电的，没听到。进门时间8点，都具体聊了什么？就闲聊了一些，我还问他今天休假，白天干嘛去了，他也没说。王胜利以前真杀过人？杀过。为什么杀他？他肯定是外面有人了，他对不起我。老实回答问题。我是我。时间不早了，要不我今晚就住这儿吧。什么早啊晚的，你就楼下，回去吧。出去，给我马上走！你是不是外面有人了？滚，给我滚！再不走我报警了。报警？现场盗窃痕迹是你布置的？是。你调低了空调温度？是我。结束了，都结束了。还没呢，王胜利，你还有什么要主动交代的？比如你以前做过什么案，或者说你以前杀过人吗？给我根烟吧。王胜利，回答问题，你以前杀过人吗？我没杀过。张霞是我杀的，我承认了。至于其他的，我没什么好交代的。哼！王胜利，我警告你，不要负隅顽抗。有本事你们去查呀！啊！王胜利，你犯下的罪已经足以判以死刑。是啊。我都给我拍墙壁了，我还有什么好怕的？你这个时候耍无赖没有任何意义。你们不是急着破案，案子已经破了呀，还不赶紧把我送去判决墙壁？你们还折腾什么呀？不会吧？你们警察还真是正义的化身，怀疑我以前还杀过人，就一定要查清楚。据我所知，只要我身上还有案子没查清，你们就一直关注啊，命还长着呢。小南，你说他以前杀过人，有几分把握？10分。我去审吧。赵队，听说你们找到证据了。小赵，审讯的怎么样？嫌疑人已经交代，对犯罪事实供认不讳。赵队，这孩子怎么又在？之前在调查现场，这孩子就在乱动嫌疑人东西。我不好。小赵，这是吴希言的弟弟吴楠，署长你也知道他们家里情况。哦，我知道。父母因公殉职后，就剩他们姐弟俩了。对，是怪难的。小吴也忙，以后这孩子要来署里就来，没地方写作业就去会客室，纪律就是纪律。这边是办案区，不是孩子该来的地方。署长，实际上这个案子能破。署长，
好，这个案子能告破，你们功不可没，赶紧结案送检吧。署长，还不能送检。为什么？小南，你说他以前杀过人，有几分把握？10分。我们怀疑，嫌疑人在杀害张霞之前还杀过人。还杀过？有什么线索？这嫌疑人目前拒不交代过去犯案，没有线索。是我说的，嫌疑人以前一定杀过人，交给我来审，我能马上结案。小南，你这不胡闹吗？一个小屁孩说他杀过人，你们就信？小赵，你也是老刑警了，你近期马上能提一提，绝不能犯错误。我知道，署长。实际上713案能够顺利破获，多亏了吴楠，他是个神童。神童？所以没有证据，没有线索，他说你就信？原本我们对吴楠的话也有所怀疑，但在本案侦办过程中，我们发现嫌疑人具备极高的反侦查意识以及过人的心理素质，他不像是一个初犯。老孙，你的意思是真想查？线索都没有怎么查？就这么拖着，一直关着嫌疑人啊？上面要求咱们限期破案，既然案子已经破了，署长，713案情可以先上报。至于嫌疑人过去是否犯案，你想查报告，你打算怎么写？就写一个孩子怀疑他杀过人，你们信了？不是，你们还审不审啊？宝川静，还审不审呢？不审就送我去睡觉，困了。哟，这么多人，不会是在商量要怎么对我逼供吧？来，尽管招呼，我都够枪毙了，怕你们这？反正啊，你们要是查不出我以前杀过谁，就得一直关着。小赵，我再给你5天时间，查明嫌疑人过去杀了谁。署长，这很可能是嫌疑人为了拖延时间故意这么说的。5天，哈哈哈哈哈！给你们5年，你们也查不出来。5分钟，我来审，给我5分钟，我让他交代。小屁孩，你添什么乱？吴心言，管好你弟。署长，他就是一孩子，能懂什么？小吴，你弟看过案件卷宗，这是违反纪律的。署长，我给我5分钟，破不了案，伯伯可以处分我姐。署长，请给我弟弟5分钟时间，如果不能破案，我愿意接受任何处分。署长，让一个9岁小孩办案，他们简直胡搞乱搞！行了，署长，您不能这么放任。5分钟，还是耽误得起的。既然你说他是神童，你又立下了军令状，那我就给他5分钟。好，就5分钟。小南啊，你也算是我看着长大的。说实话，街坊邻居可没谁夸你聪明，你挺笨的，也不知道之前是谁教你的那些。看起来现在可没人教你了。就你审我，你还是哪凉快哪待着去吧。11年前到13年前，北方安宁省入室杀人，被害人为女性，悬案未侦破，现场并未留下指纹与 DNA 线索。这种当年未侦破的大案，符合以上条件的怕是没几个，甚至可能只有1起。知道，直接告诉你答案，你肯定不服。我让你死个明白。年纪不大，好大的口气！在杀害张霞后，你伪造现场回家清洗，又通过制造尖叫让警方误判了张霞的被害时间。你利用这个时间差，假装上网留下电脑浏览记录，给自己制造了不在场证明。我说的对吧？哼，这些我都招了，还用你分析？我是想说，你在杀人后那般冷静，有极强心理素质与反侦查能力。你不是一个普通人，这只有2种可能：第一，你是个疯子，一个内心扭曲的变态，熟读法律，钻研犯罪；第二，你杀过人。你怎么知道我是个变态？你搬来10年，如果你真是一个变态，你不可能忍到今天。都是你的胡乱猜测。你知道你最大的破绽是什么？第一，直接逃走太明显，住得那么近，谁在张霞被害后失踪，谁就是凶手。第二，
你不想破坏自己如今安定的生活。根据你的第一次笔录，你是北方普林省人，父母双亡，10几岁被远走他乡，来到南部，辗转多地打工。10年前定居于滨城，靠打零工过活，很少社交，未婚未育。其他邻居的笔录里关于你的部分也提到了，你性格内向，沉默寡言，甚至可以说是孤僻。但如此能说会道，你真的是孤僻吗？逃了10多年，伪装的心。你自述没有任何亲人朋友，也就没有人能证明你的过去。本市定居10年来，你拒绝社交，跟谁都不熟。反侦查意识不是与生俱来的，你必然看过大量相关书籍，或许你自己都没有意识到，你身上的味道有多重。什么味道？逃犯的味道。你这种人，如果不怀疑你还好，一旦盯上你，实际上你处处都是破绽。你过去10年给人留下的印象完美符合一个逃亡者、潜逃者特征，而你在本案侦办过程中的表现，也证明了你过去10年是在伪装。杀人后的冷静，强大的反侦查意识，性格的伪装，拒绝社交，隐藏自身，单一条件或许说明不了什么，但若汇聚到一起，不知道你身上味道有多重吗？10年来，你每日惶惶不安，每一次警笛声路过都让你恐惧。你活在焦虑里，烟瘾很重，你总是换工作，不敢与任何人深交，你害怕别人了解你，甚至你现在这个王胜利的身份都可能是冒名的，而你却又住在刑警家楼下。你想灯下黑，你想要掌握本地警方的第一手动向。你杀过人，对吧？杀过。又如何呢？你凭什么说我在什么时间、什么地点、以什么方式杀的人呢？你没有证据，没有线索的，对吗？对我个人而言，你这个人以你的行为就是最大的线索。时间差不多了，既然你已经承认你杀人，那我就长话短说。第一，你曾经是一个小偷，做过入室盗窃。小南，你怎么判断的？报告需要写清楚。因为张霞被害现场的盗窃痕迹是专业，一个入室盗窃惯头会很清楚哪里可能有财物，哪里没有。而在张阿姨被害现场，距离门口最近的鞋柜，还有厨房橱柜、洗手池台下柜等位置，并无翻找痕迹。而诸如茶几柜、电视柜、衣柜，包括挂有长穿外套的衣架上面的衣服，这些可能放有老旧手机、首饰、现金的位置，全都被翻过。你伪造盗窃现场，但你出于过往的入室盗窃经验，或者说是出于行为本能，留下的盗窃痕迹极为专业，这暴露了你过去是一个惯偷的事实。第二，王胜利自称来自北部3省之一的普林省，10几岁离家，距今30年。你说，如果王胜利真少年时来南部，他的口音应该早就变了，可他没变。虽然他极力克制自己的口音，但偶尔还是会暴露。王处，是我。小南啊，咋的了？北部3省。以安宁省口音最重，也最容易识别。如果我没听错的话，你应该是安宁。第三，既然王胜利乡音难改，说明他至少成年后的很多年内都在老家，因此我认为他正是在第一次杀人后才逃离的家乡。第四，王胜利身高163，身材瘦小，他杀害的若是一个成年男性，且自身没有暴露，此情况难度过高，因此我倾向于他杀害的是女性。第五，人是有行为惯性的。王胜利在杀害张霞后，身旁的张霞的尸体，他却能够从容的清理痕迹、伪造现场，甚至包括他想到了要把现场布置成入室盗窃这一点。我认为王胜利在冲动杀人后能有如此高的执行力，与他过去经历过的相似场景有关。第六，一个人在杀人后，往往会东躲西藏一段时间，关注一下案情进展，而后找个地方安定下来。王胜利是10年前来滨市的，这是他最后的目的。这10年也说明了，王胜利不是一个爱换地方居住的人。
不然应该紧盯你。因此，我认为他上次作案时间应该是在11年前到13年前之间。综上所述，时间11年到13年之前，地点安宁省，案件类型入室盗窃，被屋主发现后误而杀人，被害人大概率为女性。因王胜利此前态度嚣张，声称5年也破不了案，可判断现场应该没有留下 DNA、指纹等直接性证据，所以他才如此自信。姐，符合以上所有特征的资料找到了吗？有2个案子，如果把 DNA、指纹等直接性线索等条件去掉，只有一个。12年前，安宁省会凤阳市616灭门惨案，被害人是一名成年女性与2名婴儿。你们没有证据，都是推理，没有证据。真的？没有，你们没有，你们没有！啊！老实点，坐好。没有证据的，我跟那个案子没有任何关系。如果没有证据，那你在害怕什么？确实，应该没有 DNA 或指纹证据，但也只是没有这种直接性的证据。你躲在滨城10年，惶惶不肯终日，你到底在怕什么？是有证据的对，一起凶杀案至少要调查半年以上，所有线索全断了，无法继续追查，才会暂时搁置。期间会有成百上千的人被排查，庞大的调查信息里会有很多佐证，很多间接证据。只是因为当初你是随机作案，从未被列为嫌疑人，没在你身上核对，才让你暂时的逃脱法网。而现在，我们已经将你与616案联系在一起，逃不掉。组长，我提议马上向凤阳同胞申请调来616案全部档案，并请凤阳同胞派遣当年参与过此案调查的老同胞前来本市协助办案。同意。报告可以之后补。你现在马上给凤阳打电话。是。赵叔，等等。算上那边整理资料的时间，凤阳警方最晚后天也能抵达，满打满算2、3天时间。无论你交代与否，616案必破，你何必思考？大家都很累，不是都简单？现在，我只需要你回答：616是你做的，是你做的吧？都到这一步了，你还不交代？616事件要是与你无关，你刚刚激动什么？说话！王胜利，你现在负隅顽抗没有任何意义。你是不服我吗？因为我年纪小，却抓到了你。其实这次有没有我，你都会被抓。你杀张霞可不是随便的动机，就算没有我，只需要多几天时间，也一定会查到你与张霞的关系。署长，这种死硬分子，交给我，我保证他今晚就开口，在凤阳警方抵达前，让他交代全部犯罪过程，可以直接结案。我都审得差不多了，轮得到你吗？退一万步说，也该是我姐来审。什么叫审得差不多了？他不肯交代犯罪事实，又没有直接证据。到时候就算凤阳警方来了，补充了证据链，连口供送检会极为麻烦，说不定还要拖多久。这种死硬分子必须攻破他心理防线。你姐才从警几年，他审得明白吗？照你这么说，那我还是学生，你觉得我审得明白吗？你要是真有本事，就让他开口，不然别影响我们办案。姐，你一定有办法让他开口。啊，我？我年龄这么小，情书里的功劳也不可能给我，报纸谁能影响？唉，哼，现在知道叹气了。王胜利，我可以告诉你，是交易。对，交易，我可以跟你做个交易。只要你承认616事件是你做的，并如实交代过程，确认无误，我就可以告诉你，张霞被害当天为什么不接你电话，去做什么了。是张霞是否有其他男人，以及当天去做什么了？对，
就是这个意思。其实这也不仅仅是交易，而是我非常想让你知道，干脆点。你承认作案，我可以告诉你答案；你交代犯罪过程，我可以给你看张霞的调查报告。你说了算，我同意。谢谢伯伯。现在我最后问你一遍：12年前发生于安宁凤阳的616事件，是你做的吗？那个事情，那个是我做的，是我做的，人都是我杀的，该你了，告诉我。你知道我为什么想让你知道吗？什么？我想让你知道，你有多该死。什么意思？在张霞被害的6天前，她因突感身体不适，前往医院检查，并在医生建议下做了穿刺活检。案发当日，张霞再次前往医院复诊，并拿到了活检报告。她得了肝癌。张霞没有你所认为的其他男人。根据张霞与闺蜜的聊天记录，张霞在得知自己生病后，首先想到的是女儿之后的学费，然后才是自己治病。她很缺钱，她也知道你这10年生活低调，有一些积蓄，但她却从未想过让你出钱。她确实是想跟你分手，但她不想拖累你，而你却杀了她。你可真该死！张霞的报告，如果你还有兴趣的话，可以给你看。先老实交代犯罪过程吧。等等！枪毙我吧！人都是我杀的，我该死！你交代作案过程要与案件细节对得上，这才是你做的，法律自然会惩罚你。神经病！小南是吧？吴楠。楚阔海楚伯伯好。哎，好，真是神童啊！哪里有什么神童，还不是我姐教的好，离不开我姐对我的耳濡目染。我明白，明白，也是，你还是个孩子，无论是对上面还是对大众，都不好把你写到凶杀案的报告里。你代表你姐侦破此案，那这2个案子的首功自然是她的。放心吧。楚伯伯，那有奖金吗？我想换台电脑。有啊，713案能迅速侦破，署里自然会嘉奖。另外，616案既然当年没有侦破，肯定会向社会征集线索，应该会有几万块奖金。署长，案子不是小吴破的，他本就是走后门才被调入总队的，能力不足，手供给他恐怕难以服众啊，引起更多非议啊。有病就去看，没事老嚼什么舌头。小鬼，你骂谁啊？我没骂人啊。你说谁有病？你啊，嘴唇发紫，口呼吸撞胸，偶尔咳嗽。我真心建议你去医院看看，病得不轻，再晚说不定就来不及了。你这孩子，你还有没有教养？到底是谁没有教养？说谁走后门呢？一把年纪了还妒贤技能、争功夺利的。你什么你？我姐今年27，5年前从东南警校毕业，2年特警，拿过2次东南警界女子格斗冠军，1次射击冠军。之后我姐转去基层，从民警做起，也是处在第一线。3年前梅河区闹市劫持案，是我姐与人质互换，最终制服歹徒，差点被抹了脖子。前年那场爆炸，要不是我姐枪法够准，用手枪打中了120米外的目标，说不定还要炸死多少人。去年联合行动追逃犯，我姐身中2刀制服逃犯，在家躺了足足3个月才阳。失事我承认，我爸妈6年前因公殉职，我姐在晋升过程中确实受到了一些照顾，包括去年调入总队后继承了父亲的警号。但我敢说，我姐没有走后门，她走的每一步都堂堂正正。她是一个极其优秀的警察，容不得你来抹黑。舅舅提过很多次，想把我姐调去他那边，待遇肯定比这里好。是我姐不同意。按照她的话说，这是我爸妈守护过的城市，她要继承爸妈的志愿，继续守护这里。说的好像谁没负过伤一样。这里的老刑警有一个算一个，谁当初不是冲在第一线？谁没负过伤啊？哎，行了行了行了，这是负伤的事吗？我姐几次破格提拔，不是立功就是拼命，你说谁走后门呢？那行，现在领导不是在呢吗？你说，是谁给我姐开的后门？这个，我也是听说里传。行了，你跟孩子抢什么呢？家长的事儿就这么定了。
小吴辛苦。追凶击恶，刑警使命，不行。姐，你回来了。姐，刑警不该是忙的时候忙死，闲的时候特别闲吗？这才破了大案，你就休息了一天，又开始没日没夜的忙。清理积案专项行动，所有人都在加班。小南别吵，我要睡觉。姐，你醒了？我的好弟弟啊，让姐姐好好看看，怎么变得这么聪明啊？这算什么？这么简单的案子，非要本神童给你推理一番。说你胖，你还喘上了？本来就是嘛，多简单的案子，我分分钟破案。你又是加班又是熬夜的，你是不是泡面吃多了中毒了？小弟，既然你这么嚣张，那姐就考考你。来，你给我分分钟破掉这个案子，让我看看。去年12月的案子，到现在都大半年了，居然还没查出结果。这档案都堆得这么厚，死者叫宋东，是51岁的新力食品厂老板，和妻子已经离异多年，家里还有2个已经结婚的女儿。经过法医的现场勘验，确定死者宋东死前正坐在椅子上，凶手从他身后突然用塑料绳勒住他的脖颈，导致他窒息死。初步推断的死亡时间大概是晚上9点10分左右。窗户没有被撬的痕迹，也没有上锁。初步推断，凶手是翻窗潜入办公室行凶。警方在现场发现10多个人的脚印，43码的登山鞋印，被认为是来自凶手。根据前期调查，宋东当天下午4点回到工厂，6点在食堂吃了晚饭，大概6点半返回办公室，之后就再也没有出来过，直到保安发现了尸体。而在保安发现尸体之前，最后一个进入案发现场的是采购部负责人康婷婷。当时他是去找宋东汇报过期面粉的退货情况。案发后半个月内，我们收集了数百份笔录，最终确认3个重点嫌疑人：前员工李泰，个人原因离职，被扣1个月工资，曾多次来工厂讨说法。案发前3天，李泰讨薪时被打。面粉厂老板冯群因过期面粉退货事宜与宋东发生纠纷。财务付娇娇原本是普通员工，因成为宋东姘头，一跃成为工厂财务主管。案发前曾多次挪用公司公款，并因此与宋东争执，被宋东殴打。此时工厂内人尽皆知。在宋东死后，付娇娇还加入了宋东的遗产争夺战，声称与宋东是事实夫妻。在调查的第2个月，他便被列为了头号嫌疑人。虽然他有不在场证明，以他的体力，人也不可能是他杀的，但不排除买凶杀人的可能性。可查了几个月，姐，你们所列的这3个嫌疑人，或许调查方向全错。怎么？你有什么发现？还没有。哎，没有？你说什么？其实也不是没有。哎呀，案件已经过去大半年，现场很多线索都已经被破坏或被凶手隐匿。不过，仅从你带回的档案来看，我至少有10几个怀疑。10几个？对，站在凶手的角度，考虑到人性，因为利益，因为感情，因为仇恨，熟人作案，预谋杀害。宋东的人际关系很复杂，太多人值得被怀疑。果然啊。什么？小南啊，你现在可是我们警署里的名人，都说你是神童。你很聪明，善于推理，可你毕竟还小，没有系统的学习过刑侦。实际上，你能想到的，我们全都查过，几10个怀疑对象，才筛出这3个嫌疑。上百人的专案组，足足查了3、4个月，而且时代不同了。正如你说过，713案，只要再多给我们一些时间，我们一定会查到王胜利与张霞的关系。还有12年前的616案，虽然是随机作案，但入室若发生在这个时代，以现在的公共监控密度以及侦查技术，凶手不可能逃掉。姐，为了打击你亲弟弟，你还真是煞费苦心。我没打击你，现在谁都说你是个刑侦天才，我也希望你将来考上警校，毕业成为刑警，咱妈的警号还等着你继承呢。档案你也看了，也说不出个直接嫌疑人，说明仅凭刑侦推理是破不了这个案子的。你终究还小，总不能让你跟着我们跑东跑西去做走访调查吧？
实际上这个案子在没有新线索出现前是不该重启调查的。如果不是因为这次清案行动，我们必须得试试。姐，带我去警署吧。去干嘛？你这里档案不全，最重要的工厂监控只有一些截图照片。姐，如果你给我用你们警队资源，我说不定不，我保证3天内给你找到凶手。哼，又吹又吹，刚刚还说分分钟就能破案呢，现在又改成3天了。我们上百人花了几个月的时间都没能查出来真相，你竟然说想3天就破案，就不怕把牛皮吹破吗？哼，分分钟形容词而已嘛。但我相信，只要给我更全面的案件信息，3天破案绰绰有余。姐，我知道这违反纪律，要不你跟赵叔叔说说，通融通融。要不你先把监控硬盘拿回来，我先看看。小南，你要明白，你偶尔去警署掺和2句，没人会说你。但如果是去参与案件的长期侦办，对谁都说不过去。跟赵队说，他可能同意让你去，但破不了案，从上到下太多人会被处分。孙队，你怎么来了？小南在家吧？我来看看我们的小英雄。怎么，还生叔叔气呢？叔叔给你道歉好不好？你可真是我们的小英雄哟！这次能破案，多亏了你。小南，你干嘛呢？你孙叔叔都给你道歉了，你还闹什么脾气？孙队，不好意思，我弟被宠坏了，平常就这么凶，我都管不了他。不碍事，不碍事的。道歉，一点诚意都没有。你是说，咱俩打那个赌？不至于啊，我怕折寿。那是什么啊？啊，我听你说了，等奖金下来，你想买个新电脑是吧？这样，叔叔给你买。你说你想要什么？可别，我们家里虽然不富裕，但电脑还是买得起。小南，你别太过分。哎，没事没事。小南啊，那你有什么要求，你尽管说，叔叔保证给你安排的明明白白。我要去警署。去警署干什么？破案。破案？1213案？这个案子难呐。其实这个案子可能没你们想的那么复杂，或许我此刻心里的头号嫌疑人就是真正的凶手。让我用警队资源，3天，我只要3天，我一定破案。3天？对，3天。这个类型的案件是100%的熟人作案，不存在随机作案的可能，我一定查得到。行，走走走，现在就去队里。孙队，这行吗？小南他……放心，老赵那边我来说。我不是这个意思，你们是会受处分的，孙队。小吴啊，我们刑警使命是为了保护公民，打击犯罪，破案是我们的第一要务。在以往的案件侦破中，我们也曾接受有能力的社会人士帮助，比如前几年的毒虫案。如果不是曼河大学生物教授的帮助，我们根本破不了案。小南虽然还小，但他的能力是有目共睹的嘛。就这么决定了，跟我走，出事我扛着。孙叔有魄力。嘿，你小子肯叫我输了是吧？小南啊，这些是目前全部侦办档案，你还需要什么？我需要宋冬更为详细的家庭资料，包括他的前妻、2个女儿、父母、兄弟、直辈亲属，最好照片。另外，我还需要知道宋冬死亡后，他的遗产都被谁继承了，包括工厂、房产、现金资金去向、银行流水等等。孙叔，咋了？小南，你现在已经开始指挥补充侦查了，你是不是真的发现了什么？一些些吧，说了你也不信。行，小陈、小张，你们来一下，补充侦查任务。小南，你发现了什么？先告诉姐姐。我乱猜的，不一定对，需要验证。哎，乱猜的，你还敢指挥这个指挥那个的？这里可是警署，你孙叔叔给你点笑脸，你是不是就不知道自己是谁了？不要说的那么难听嘛。放心，我绝对不会让孙叔挨处分的。小南，
30倍快进，打得跟 PPT 一样。你这是在看什么？看人啊！人？这食品厂可是有200多号员工，每天人来人往，12个场景监控，你30倍快进能看出什么啊？首先，这12个都是广角监控，都覆盖范围极大。按照正常人的步行速度，出现在监控里后，半分钟内走不出去，所以我不会错过出现在监控里的任何一个人。其次，我是神童，我都记得住。当初我们可是安排了3个人，将案发前7天的所有监控全都完完整整的看了一遍，并没有找到嫌犯的任何线索。我找到了。找到什么了？案发前2天，午休的时间到处都是人。小南，你看出什么了？老钱，有事儿啊？出来说。你怎么回事？又让他来队里，还让他指挥起来了。老钱，你什么意思？简直胡闹！你喊什么呀？这事我跟老赵说过了。你少拿队长压我！孙猛，你行啊你啊！老钱，我知道713案没让你们2总参与，你气不顺。少说没用的，我说的是纪律，纪律！如此胡搞乱搞，这是在犯错误，懂吗？老钱，咱俩平级，还轮不到你跟我强调级。你行，你等着。孙队，要不我们还是……没事，你们忙你们的，破案要紧。国刚，什么事儿这么急？听小王说你来1上午了。署长，我要举报孙某与赵成龙以权谋私，简直胡搞乱搞。你小点声，注意影响，慢慢说。署长，那个1213案现在重启调查，孙某他不出走访找线索，反而又把吴心言他那个弟弟找来了，整个重案一组让一个孩子指挥的团团转，这不胡闹吗？吴楠？对，就是他。现在局里把他传得神乎其神，说713案是他一个人破的，把其他一线干警的功劳都抹杀了。署长，你在上次会议上一再强调纪律，孙某完全无视您的话，已经开始乱搞。他为了功劳已经快失心疯了。行了，国刚，你也不用那么激动，你去吧，这件事我会处理。推理到这一步，基本可以锁定，他就是凶手。但因为他在作案前做了充足的准备，所以还是需要更多补充侦查，完善证据链。尤其是他伪造不在场证明的方式，必须查清楚。从逻辑上来说，是他作案的可能性在80%。真他妈神了哎！喂，署长，我刚好要……马上来我办公室。是。小郑，你这不是瞎胡闹吗？署长，是不是钱国刚来过？你怎么这么糊涂？老杨就要退了，你该来当这个副署长了。这个时候你怎么还瞎胡闹？孙猛性格冲动，你怎么也跟着一起？不是，署长，其实什么不是？你让一个孩子来指挥你们，传出去什么影响？你知道这件事捅到市厅去，你什么责任吗？署长，我觉得我们做刑警，一切以破案、为被害人讨回公道为目的，方法破案？你说的轻松。1213案当初查了多久？我们用了多少警力？排查了多少人？线索全断了，这不是靠简单的推理就能破的案。吴楠他擅长推理，但他没学过刑侦。我劝你不要异想天开，他是个好苗子，但他不是神仙。署长，我还是觉得，如果能破案的话，署长，其实1213案，吴楠已经发现了一些新线索。哦，说来听听。基本已经锁定嫌疑人，但还需要补充侦查，因为推理因素较多，实质证据还有所缺乏。你有多大把握？吴楠认为9成，我认为5成。署长，其实我想，小赵，我最后劝你一句，你这样做无异于赌上了你的仕途。案子破了，你就是副署长；可如果没破，这么乱搞，你知道后果的，你要考虑清楚。署长，我明白，我考虑清楚了，破案要紧。去吧，有问题随时向我汇报。是。听说了吗？那个1213案没有新线索，还要限期破案，拿什么破啊？给我调查嫌疑人案发后到现在的资产变化，我还需要他的通讯记录、各大社交软件聊天记录。嫌疑人更加详细的背景资料、人际关系，主要是他弟弟的资料，全部都要。
可以确认，他伪造了不在场证明。抓人吧！各位，开始行动！老王，联系曼河警方。老孙，你。是署长。喂，署长，有人向市厅匿名举报，说你们无组织无纪律，听一个孩子指挥，胡乱办案。刚刚市长亲自给我打了电话，让你们马上停止对此案的侦查。市厅检查组已经在来的路上。署长，没什么可是。等市厅检查组过来，你们准备交代情况吧。老赵，怎么了？有人匿名举报，市厅来电话，让我们马上停止办案。检查组马上就来。啊！他娘的，谁举报的？这个时候添什么乱？赵叔，检查组什么时候来？一会儿吧，估计中午之前。那来得及，我们准备一下，我来搞定检查组。你？老楚，你怎么搞的？我市今年的工作重点就在刑侦方面，你到底知不知道？何市长，其实这件事也不是……哎，我们进去说。简直无组织无纪律！赵成龙呢？你马上让他来见我。是，我马上叫他过来跟您汇报。您先。起立！市长好。好，都好，坐，大家坐。怎么回事？你们等一下。老楚，你搞什么？给我下回！不是啊，这何市长，我实话说了吧，现在案件有进展，那个小孩破了713案，是有能力的。其实也不是赵成龙糊涂，而且我也不能把他怎么样。而且案子如果破了，是吧？胡闹，简直胡闹！何市长，警员们都等着呢，来都来了，您看要不先……小赵，你出来一下。市长，小赵，你怎么回事？市长，关于1213案，我们已经有突破性进展，可以马上向你汇报。你去两床了？你还指？各位叔叔阿姨、哥哥姐姐还有伯伯，你们好，我叫吴楠。下面就由我向大家讲解针对1213凶杀案的分析推理过程以及结果，开始吧。大家请看，这是1213凶杀案死者宋东的人脉关系。被害人宋东，男，51岁，郊区新力食品厂老板，去年12月13日被人勒死于自己的办公室，后有保安发现其尸体。根据警方的前期调查，已经排除数十名嫌疑人以及3名重点嫌疑人的作案可能。因此，我重新分析了宋东的人脉关系、家庭情况。从我们最初掌握的情况来看，宋东的死亡无非是仇杀、情杀或者因为钱，熟人作案的可能性高达90%以上，但不排除雇凶杀人的可能性。但对我个人而言，结合案情实际情况，我认为必然是熟人作案，并无雇凶杀人的可能。因此，我将侦查重点放在……小朋友，问一下，您说，1213案是去年年末的头号重案，我也看过卷宗。据我所知，被害人宋东是本市知名企业家，社会关系极为复杂，被害前还有多场官司在身。你是基于什么理由和线索，直接将雇凶杀人的可能性排除？因为凶手的作案方式很复杂。复杂吗？很复杂。你详细说一说。我之后会说到，请您不要打乱我的汇报流程。这位是何市长，端正你的态度。那你先继续说。宋东因家暴等原因，13年前离异，前妻冯冬梅带走了2个女儿。宋东与女儿的关系非常冷淡，直到4年前，冯冬梅因病去世，宋东与女儿的联系渐多，关系逐渐缓和。在我初次看完卷宗时，我个人认为宋东的被害因为钱的可能性最大，首要怀疑对象是财务主管傅娇娇，她是宋东的姘头，并在宋东死亡后参与了遗产争夺战。但我很快又排除了对傅娇娇的怀疑，因为经过分析，我发现活着的宋东比死亡的宋东对傅娇娇的好处更大。事实也确实如此，傅娇娇还没有嫁给宋东，打官司也没有拿到任何遗产。
因此，我转移了分析重点，将注意力放在了宋冬的家庭上。他有2个关系不怎么好的女儿。看图，大女儿宋倩，女，27岁，4年前结婚，丈夫苟洪涛在宋冬死亡前，2人定居曼河市，开设了一家很有规模的连锁快餐店，育有1女，已经1岁。2女儿宋阳，女，25岁，2年前结婚，丈夫张科在宋冬死亡前，夫妻2人也是定居曼河市，都在外企上班，未生育。我记得刑侦上有一句名言，叫做大胆假设，小心求证。我怀疑宋冬的死与他2个亲生女儿有直接关系。其实我还怀疑过其他人，并也做了补充侦查，但现在那些已经不是重点，暂且不说。我就说我为什么怀疑他们。你这个假设不算多大胆吧？宋冬被害后，他的遗产被2个女儿继承，他们是宋冬死亡的直接受益人。在案发后第一时间，他们就是被重点怀疑对象，包括他们的丈夫。当时我也在专案组内亲自带队去了曼河调查，他们都有充足的不在场证据，很快就被排除了嫌疑。你能别打断我吗？那我继续说。第一，他们与宋冬的关系不是很好，当年家暴离婚，可以说是他们的童年阴影。宋冬在前妻去世前几乎见不着女儿。第二，宋冬可能会再婚，再婚的对象就是傅娇娇。宋冬51岁，傅娇娇才36岁，相差15岁。宋冬身体很差，死亡前已经是2鬓发白，2人若是成婚，可以说是老夫少妻。根据之前的调查取证，傅娇娇与宋倩、宋阳在宋冬死亡前3个月有过频繁的通话，而根据之前财务室员工的证词，傅娇娇曾在电话中与宋倩、宋阳发生过激烈争吵，宋倩、宋阳以及他们的丈夫还来过新力食品厂与傅娇娇发生冲突。为什么？因为钱。宋冬身体，他们担心傅娇娇与宋冬结婚，将来会拿到宋冬的财产，甚至他们知道自己与父亲关系不好，担心宋冬会在傅娇娇的蛊惑下提前立下遗嘱，将财产全部留给傅娇娇。他们将傅娇娇视为眼中钉。然而，傅娇娇没有被害，死的是宋冬。这部分先推理到这里。我们换个角度。请看，这是案发食品厂12个厂区监控，监控覆盖了厂区大部分区域，只在厂房后、办公楼后几处转角存在监控死角。由此我们可以推断出，杀害宋冬的是熟人，且对新力食品厂很熟悉，如此他才能在作案前后完全避开厂区监控。宋冬的死亡时间是夜里9点10分。根据现场分析，凶手是通过后窗翻入办公室，用绳子勒死了宋冬，再翻窗离开。疑问出现了，凶手是如何打开窗户的？这很重要。当然，可能就是宋冬刚好没关窗，但案发于去年12月，滨城早已降温，全天气温维持在12度到17度之间。案发当日夜间9点的气温只有13度，且警察接到报案赶到现场时，空调制热是开着的，也就是说宋冬不应该开窗户。另外，宋冬办公室的窗户是平开式，而并非是横拉式，此类窗户还有气密胶条，在关闭时如果不反手将窗户锁好，窗户会弹开缝隙，很难关严。而在正常人的使用习惯上来说，关窗一定会随手锁上。以上，我有充足的理由判断，被害人宋冬在死亡前应当是在屋内吹着空调，且窗户处于内部上锁状态。而根据现场勘查，窗户已经是打开状态，且并无破坏痕迹，这就很奇怪了。凶手既然是翻窗进入，作案后又翻窗离开，那他一开始是如何在外面打开窗户的？这真的很重要。刚刚这位伯伯问我，为什么直接排除雇凶作案的可能性？这就是原因。凶手作案过程看似简单，实际却需要做许多准备。凶手需要潜入一个满是24小时监控的工厂，需要打开那一扇本不可能打开的窗户，在作案后全身而退。从作案风险与复杂性上来说，它不符合一个被雇佣亡命徒的行为特征。假设真有这样一个被雇佣的杀手，站在便于谋杀的角度，我认为杀手应该会在工厂外蹲守，寻找夜黑风高制造车祸的时机。宋冬经常深夜独自开车回家，新力食品厂位于郊区，回城区需要经过一段没有任何监控的郊区土路，那才是最佳的动手地点。只需要一点小剐蹭，将宋冬骗下车，亦或者蹲守在宋冬小区门外等待时机，这些方法都比本案的作案方式简单，也安全得多。小朋友，你说的虽然有些道理，但你有没有考虑过，雇凶杀人雇佣的可以不是外人，而就是食品厂里的员工？我考虑过，新力食品厂直至案发时，在职员工276人，其中男员工107人，女员工169人，所有员工皆无案底。你是觉得谋杀是一件很简单的事吗？拿一笔钱，普通人就敢杀人？有些我知道，有些员工因各种原因本就与被害人存在矛盾，但根据早期调查，包括已离职员工在内，共有7人与宋冬存在严重矛盾。
他们名字分别是霍峻生、冯娟、苏广利、王二虎、魏坤、韩浩、李泰。其中，霍峻生与冯娟夫妇在案发时早已前往外省打工，被排除嫌疑。王二虎因工伤赔偿纠纷已经闹了小半年，但他右手残疾，无作案能力。苏广利、魏坤、韩浩皆有充足不在场证明，李泰拿不出不在场证明，也曾被列为重点嫌疑人。最终通过一段城区交通监控确认李泰当夜行踪，也排除了其作案可能。还有问题吗？没问题，我就继续。还是刚刚那个问题，凶手是如何从外面打开那扇窗？我认为凶手应该是在作案前提前进入过办公室，提前将窗户锁打开，并用东西将窗户卡住，制造了窗户锁好的假象。宋东没有发现这一点，凶手之后才能从外面打开窗户，顺利行凶。因此，我查看了宋东死亡前7天工厂全部监控。新力食品厂共12个厂区监控，6个厂房内监控，4个办公楼内监控。这是案发前2天，去年12月11日中午11点24分，办公楼东走廊的监控画面。这个人进入了宋东的办公室，7分钟后，他又从办公室里出来。而在这一天，根据监控显示，宋东上午根本就没来工作，他是下午3点多才到。也就是说，画面中这个人是宋东不在的时候独自进入宋东办公室。他去做什么？他去做什么？拿资料、整理文件、打扫卫生？不，都不是。以上那些情况我都已经筛掉了。在宋东不在的情况下，进入他的办公室且停留，往往都需要一个较为正当的理由。而这个人，我不觉得他有什么正当理由，他就不是新力食品厂的员工。视频截图可能看不太清，但经过特征对比，我可以告诉你，这个人是宋东的大女婿苟洪涛。案发前2日中午，趁宋东不在，苟洪涛进入其办公室停留7分钟。他干了什么，我不得而知。但我认为他打开了办公室的后窗锁，又将窗户掩好，为谋害宋东做了准备。本想天开，对吧？我凭什么这么说？但是小朋友，我打断你一下，您说。你关于窗户的推理有道理，但也只是推测，没有任何实证。尤其是关于苟洪涛曾进入办公室这段分析，更是纯粹的主观臆断。根据我上次看过的报告，宋东与大女儿一家在最近1年内来往极为频繁，女婿苟洪涛也多次来工厂找过岳父宋东。你所发现的这一次，并非第一次了。那么我是不是也可以推测，苟洪涛于案发前2日来找宋东，直接去了办公室，发现宋东不在，他在沙发上稍微坐了一会儿，等了等才离开，这也是合理的，对吧？你直接认为他是为谋杀做准备，是否过于草率？但是，我刚刚说了，但是什么？确实，仅凭这段监控，不足以证明什么。但是，12月11日下午11点32分，苟洪涛走出办公楼；11点36分，苟洪涛进入工厂食堂；11点51分，苟洪涛离开食堂，点了一支烟向北走；11点52分，他从工厂1号厂房北侧的监控下经过；11点56分，12点03分，12点09分，12点15分，12点30分，12点37分，12点44分，12点48分，苟洪涛分别从1号厂房南工厂南墙西侧甬道转角，2号厂房南工厂西墙，2号厂房北工厂东墙办公楼东北角等监控下走过。工厂一共12个厂区监控，在短短1个小时内全部拍到了苟洪涛的身影。这说明什么？他在干什么？说明他在潜入宋东办公室不知做了什么后，先去食堂吃了饭，而后趁着员工午休，厂区各处人最多的时候，混在人群中，以最不起眼的方式假装打电话，走走停停，围着工厂走了完整1圈，仔细地观察了工厂的地形。更重要的是，他观察了监控。苟洪涛以为只要趁着中午人多，三三两两抽烟闲聊，他混在里面被监控拍下来，每个画面里都有很多人，也没有人会注意到他。正常情况下也确实如此，前期调查中没有人注意到这一点，但我注意到了，并将信息串联到了一起。而我所截取的这些监控画面里，他不仅仅从监控下经过，还在观察监控，这不是正常人该有的举动。就算有人在走路时注意到监控，注意到1次2次也就算了，没有人会全都看一遍，而苟洪涛全都看了。最后12点53分钟，苟洪涛进了门卫监控室，停留了6分钟，离开。我们做一个大胆的假设，他更加直接的去监控室，或许只是装出一副路过进去闲聊的样子。他去干什么？我认为
他是去看监控的实际拍摄范围，所以他心里在想什么，他在计划什么。到这一步，我几乎可以确认，苟洪涛肯定与宋冬的死脱不开干系，因为他是宋冬死亡前几日内监控拍到唯一观察过工厂地形以及监控拍摄区域的人，唯一一个。实际上，早在我来警署的第一天，我最先看的就是监控。当天，苟洪涛就是我心里的头号嫌疑人。之后几天的补充侦查，少数是为了排除偶然性可能，绝大多数也都是针对他。我能否打断一下？我重新看了案发后我们初期调查资料，苟洪涛录过口供，他的笔录中写得很清楚，他12月11日确实是来过工厂，当天晚上便乘坐动车返回了曼河市。而在案发当天，苟洪涛已经搭乘飞机从曼河飞往京都，被害人宋冬死亡时，苟洪涛还在飞机上。对此我们也调查过，苟洪涛确实登机了。刚刚你说本案无雇凶杀人的可能，又将苟洪涛列为重点嫌疑人，可苟洪涛偏偏有不在场的铁证，凶手不可能是他。不知你对此作何解释？为什么？如果说给一次，那是因为突然有钱，夫妻感情好，宋茜得到的遗产苟洪涛也能做主，苟洪涛照顾弟弟给了弟弟钱，但怎么可能给这么多次？已经给了1800万，谁会这么大方？我认为这很有问题。当然，这也只是我的主观推断，并不能说明什么。或许他们原本就有债务纠纷，金钱往来的原因可以有很多种。这点疑问我们先放一边，我们再来说苟洪涛，他是我心中的头号嫌疑人。他在案发前的种种举动太反常，我们就先假设他就是杀害宋冬的凶手。那么存在一个核心问题，苟洪涛的作案动机是什么？凶杀案最重要的就是杀人动机，这是一切发生的前提。苟洪涛，男，30岁，曼河本地人，是个拆二代。22岁大学毕业后，曾换过多份工作，并在24岁时认识了现任妻子宋茜。4年前，26岁的苟洪涛与宋茜结婚，两人共同经营快餐店。去年5月，宋茜为苟洪涛生下一个女儿。值得一提的是，被害人宋冬并没有参加女儿宋茜的婚礼，他没有收到邀请。直至他前妻冯冬梅去世后，宋冬听说主动联系了两个女儿，双方关系才趋于缓和。苟洪涛的作案动机是什么？如果说是怕傅娇娇强夺财产，死的也应该是傅娇娇，而不是宋冬。而且之前也提到了，宋冬身体并不好，何必铤而走险谋杀一个活不了几年的人，只是为了拿到等几年本就能拿到的财产，这是很不合算的。所以，苟洪涛的作案动机是什么？这一点，原本在早期调查时就应该发现，可因为有人认为苟洪涛的不在场证明是铁证，直接收队，不再追查这条线，以至于错过。不过幸好，我们在补充侦查中有所发现。
在我来到警署的第2天清晨，孙叔便带人去了曼河进行秘密走访调查，直到昨天下午才回来。他为我找到了答案。6年前，苟洪涛开了一家名为汉乐堡炸鸡快餐的快餐店，同年认识宋茜，2年后两人结婚，夫妻共同经营快餐店。3年前，快餐店开展连锁经营，直至2年前扩大到5家店经营。但在那之后，汉乐堡炸鸡快餐由盛转衰。去年1月，苟洪涛先后关闭2家门店，4月又关闭1家。直至案发前，汉乐堡炸鸡快餐只剩下2家还在营业，一家由苟洪涛、宋茜夫妻经营，一家由苟洪涛的弟弟苟洪波代理经营，但全都在赔钱。去年1月到去年11月，苟洪涛夫妇2人的财产急剧缩水，主要源于债务。2家店的店租、快餐材料成本、水电、人工开支等，每个月高达14万，其中店租就要有7万。苟洪涛与宋茜入不敷出，2人的负债高峰是在去年6月，高达57万。去年6月中，宋茜收到一笔打款60万元，这笔钱就是来自于宋茜的父亲，本案死者宋东，父亲帮女儿理所当然。这笔钱帮助宋茜与苟洪涛暂时解决了财政危机，但还清欠款后，宋茜与苟洪涛手上依旧没有，甚至连一家店1个月的租金都付不起。去年7月末，宋东再次给宋茜打款20万。去年8月末，宋东又一次给宋茜打款20万。12月13日，宋东被杀。我认为，假如杀死宋东的真的是他的大女婿苟洪涛，那么苟洪涛的作案动机就是因为钱。苟洪涛的事业处于崩溃的边缘，需要大量现金去拯救。苟洪涛的女儿去年5月份才出生，女儿的诞生加大了家庭的负担。在曼河市这种大城市，养育一个孩子的成本非常高。还有，看这里，这是一份来自于宋东姘头食品厂财务主管傅娇娇的笔录。傅娇娇可以证实，在去年8月份，宋茜、苟洪涛夫妇曾来过新力食品厂，与宋东因为钱的问题大吵了一架。宋茜甚至以断绝父女关系，并不让宋东看外孙女为威胁，希望能从宋东手中获得资金支持。同时，傅娇娇也交代，因为这件事，她也曾与宋东发生过争吵，她对于宋东入股汉乐堡炸鸡的事持反对态度。是的，傅娇娇不了解宋茜、苟洪涛夫妇的财政状况，甚至以为夫妇俩是冲着自己来的，让宋东对快餐店入股、扩大经营不过是借口，为了提前转移宋东的财产，防着自己呢。但有一点可以确认，宋东、傅娇娇以及宋茜、苟洪涛夫妇3方曾发生过激烈的争吵，或者说是冲突，核心问题只有一个：钱。综上所述，我认为苟洪涛、宋茜夫妇有足够的动机谋害宋东，他们需要马上得到宋东的财产来拯救自己的人生，甚至整个计划的制定者不是苟洪涛，而是宋茜。宋茜与宋东本就没什么感情，若说有，也是恨。宋东在他幼年给他留下了难以抹去的阴影，还因为傅娇娇的存在，使得宋茜想从宋东手里得到钱更加困难。多重因素作用下，才有了这次凶杀案。这是一件惨绝人寰、有违人伦性质、极其恶劣的弑父案。当然，以上皆是我基于目前线索的推理结果，但我认为这就是真相。宋茜与苟洪涛就是幕后元凶。由此，却又产生了一个新的疑问：你一直在回避一个问题。什么问题？明知故问。说了。苟洪涛据不在场的铁证，案发时他正在飞机上，他怎么杀人？分尸吗？不可能是雇凶杀人，也是你说的，让你解释都是解释啊！老钱，你什么意思？你能不能让小南说完？总打断他干什么？你跟我喊什么？谁家案件进展汇报不允许提问了？有问题不让提？何况这小子推理出这么大的漏洞，他前面说的那么热闹。嫌疑人不在场证明，他不解释，这一点破不了，一切推理都不成立。你也是老刑警了，就这还护着他？他说不解释了，不让你等等，你急什么？哦，就因为宋茜夫妇那条线是你说不用继续查了，现在查出问题了，你不服气是吗？放心，没人会怪你，不是你能力不足，只怪嫌疑人太狡猾。你行了，小赵、国哥，开会呢，你俩吵什么？都给我坐下。哼，哎。办案压力大，他们也是为了破案。继续吧。刚刚我提到了一个新的疑问：宋茜与苟洪涛既然是幕后元凶，可2人都具有不在场证明，那么是谁动手杀了宋东？你们不用猜了，鉴于某人心急，我也就不卖关子了。我所确认的凶手，或者说直接作案人，就是苟洪涛，没有其他人。他不是有不在场证据吗？他怎么杀？其实最开始推理到这里时，我也很疑惑，明明所有线索都指向了苟洪涛。可他既然在飞机上，就不可能作案，如此反常，会是我推断错了？不，我没错。
你认识这个人吧？苟洪涛？错，他是苟洪波。这是苟洪波在户籍系统内的登记照片。其实我最先看到的不是这一张，而是在我来到警署第一天，在网络上寻找一些可能有用的线索时，我看到了这张照片。这张照片来自于宋茜的社交网络，发布于4年前。这是她与苟洪涛结婚当天的照片。注意，右侧3个伴郎中，中间那个人，我们可以将人剪裁出来，做进一步对比。像吧，苟洪涛、苟洪波并非孪生，苟洪涛大1岁，但这对亲兄弟的容貌极其相似。基于此种情况，我当时就想到了一种可能：案发当天登上飞机的真的是苟洪涛吗？当然，这只是我的猜测。现实里真的会有人利用替身的方式制造不在场证明，而实施谋杀吗？就像电影中一样离奇。制造不在场证明的方式有很多种，何必搞得如此复杂？但我认为，当所有人线索、疑点都指向苟洪涛时，哪怕情况再离奇，也可能是真相。而且，我很快就想通了苟洪涛为什么要如此安排。那1800万很可能是苟洪波借谋杀之势对苟洪涛夫妇进行了敲诈。弟弟什么德行？这种潜在风险，苟洪涛不可能没想过，但他依旧如此安排。为什么？因为苟洪涛故意制造不在场铁证。不在场证明的类型有很多种，但实际上，绝大多数案件中的绝大多数嫌疑人都只会提供同一种类型的不在场证明，包括本案。案发时间是晚上9点10分，前后足有数十名嫌疑人被调查，他们所提供的不在场证明多是同一种，也就是人证、配偶作证、男女朋友作证、朋友作证、舍友作证等等。对苟洪涛来说，他也大可以让宋茜给他直接作证，夫妻俩当时在一起做什么，最简单、直接、有效，还不会有第三人知道谋杀计划，更安全。他为什么不这样做呢？因为人是会说谎的，尤其是夫妻关系做不在场证明，在刑侦调查中效力偏弱。而结合本案案情，宋东死后，宋茜、苟洪涛夫妇是受益人之一，拿到数千万遗产。如果只是这种不在场证明，警方绝不会停止对两人的调查。而只要对夫妻2人进行深入调查，就会发现两人糟糕的财务状况，急需一笔钱来拯救。而在那之后，他们刚好就拿到了遗产。我认为，苟洪涛一定是想到了这些，他知道自己作为宋东死亡的直接受益人，本就会被重点调查，而很多问题他难以掩盖，所以他计划故意制造不在场的铁证，目的就是让警方直接放弃对他们夫妻俩这条线的调查。事实也确实如苟洪涛预估的那样发生了。案发后，专案组曾前往曼河调查宋茜、苟洪涛夫妇。案发时，宋茜在家照顾女儿，有保姆作证，而苟洪涛则在曼河飞京都的飞机上。专案组拿到了苟洪涛的登机记录与安检影像，至此终止了对夫妻2人的调查。这就是苟洪涛要的结果。当然，以上种种依旧只是我的大胆推测，还需要小心求证，需要找到苟洪涛、苟洪波兄弟2人当时身份互换的证据。你找到了？我找到了。在苟洪波被我列为头号嫌疑人后，我们对苟洪波近1年的通话记录、银行账单、身份证使用情况等信息进行了全面调查。我们还向通讯运营商申请了案发前后苟洪波的手机定位信息。以目前整个东南所用的通讯网络技术，还无法对所有用户进行实时精确定位，但早已可以做到区域性定位。比如说，当有人刚来槟城时，手机信号会被本地基站捕获，从而会收到一条槟城欢迎你的短信。而这份文件足以证明，在去年12月13日案发当天以及次日，苟洪涛的手机信号出现在了槟城，一直到案发第2天下午，手机信号才又在曼河出现。而这份文件足以证明，苟洪波的手机信号于12月13日22点58分出现在了京都，而这个时间点本该是苟洪涛抵达京都下飞机、手机开机的时间。还有，这是苟洪波身份证于案发当日在滨州的开房记录。因为时间已经过去大半年，在补充侦查中，我们并没有拿到当时的酒店监控记录，早就覆盖掉了。不过，似乎也不重要。根据以上信息，我们可得知，案发当夜，哥哥苟洪涛坐飞机抵达京都，但他的手机信号却出现在了槟城，而弟弟苟洪波在槟城酒店开房，手机信号却出现在了京都。这对吗？总不可能是2兄弟的手机同时被偷了，又刚好互换了城市吧？很显然，两人互换了身份证是最合理的解释。苟洪波持有苟洪涛身份证，从曼河登机飞往京都，
苟洪涛则持有苟洪波的身份证，来槟城落脚，伺机行凶。最后，这是案发现场发现的唯一能够指向凶手的线索。位于被害人办公以后43码的登山靴鞋印，虽然43码很常见，但恰好苟洪涛也是43码。综上所述，苟洪涛具备足够的杀人动机，提前观察过作案环境，其不在场证明明显伪造。面对警察询问，对自身行踪撒谎了，拥有作案时间，他就是本案的凶手。抓他吧！小小神探，厉害呀！好，哦，对了，苟洪涛毕业于名牌大学，性格坚毅，事业心强，敢想敢干。而本案直接证据不多，审讯他的难度恐怕会很高。我建议将审讯重点放在不学无术的苟洪波身上。哼，你们凭什么抓我？我犯了什么错？凭什么抓我？苟洪波，你哥已经招了，你还要死扛着？招了，他招了什么？跟我有什么关系？哼，你谋杀了你哥的岳父宋东，并在之后分得了1800万。苟洪涛已经全交代，你还想抵赖到什么时候？啊！我杀的？不是你还能是谁？坦白从宽，抗拒从严。我劝你，不是我，不是我，人是我哥杀的，是苟洪涛杀的。不可能，当时他在飞机上。是我，在飞机上的是我，在飞机上的是我啊！哦，我交代，我全都交代。今天怎么没看到老钱啊？体检出了问题，住院了，恐怕要申请病危了。真病了？听说是小南提醒过他，虽然两人不对付，但也算是救了他的命。这小子真神了！是啊，廉颇大名，姓真天才，他将来一定是个优秀的警察。不，要叫神探。刚好。